欢迎回来。上一节课当中呢，给大家讲解了如何在随机森林当中去寻找我们的参数空间。这个寻找方法呢，适用于所有数的集成模型。同时，如何在缩小的参数空间上来执行我们的网格搜索。那根据上一节的经验啊，相信大家也能够看得出，对于集成学习来说，运算效率和运行速度其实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集成学习在工业环境当中啊，往往都需要处理很大量的数据，而且集成学习本身其实也是复杂度很高的这样的一个算法，所以一个训练好的集成算法的复杂程度还有训练的数据量都是非常非常高的。所以大部分的企业在应用机器学习，特别是在应用我们后续要讲的集成算法的时候，往往都还是会提供给大家很强大的计算资源来作为一个支持的。当代的大部分这些2000年、2010年之后出现的集成算法呢，也都有支持 GPU 运算的一些模块，像大家耳熟能详的一些 ChargeBoost 呀、LightGBM 呀、CatBoost 呀，都可以在 GPU 上面来进行一个运行。那相对的，如果你在运行一个算法的时候，你发现没有任何一个机器学习库提供了这个算法在 GPU 上运行的这样的一个方法的话，那可以侧面的说明在工业当中这个算法可能它整体来看是用的比较少的当然这只是其中一个维度。那我们的 Scikit-learn 呢，其实作为早期建立的这样的一个机器学习算法库大约是在2006年左右开始筹划的。其实那个时候人工智能浪潮还没有到来呢，所以整个 Scikit-learn 的体系是完全没有匹配 GPU 或者是分布式等等的这一方面的运算的，所以 Scikit-learn 中的所有算法都不支持接入我们的 GPU 来进行一个训练。但是随机森林呢，又是我们经常用来训练的这样的一个算法，因此这个节点就非常的尴尬所以当我们想要使用随机森林在很大的数据上去进行运算的时候，不要说计算资源能够让它跑得多快了，甚至有可能说Jupyter 没有办法对20个 G、50个 G 的数据进行读取，或者是 Jupyter 没有办法在森林上面以一个比较快的速度来训练我们的大量的数据。那幸运的是呢，我们现在有2种手段可以解决我刚刚提到这样的一个问题。第一个是我们不用 Scikit-learn 了，我们可以使用其他能够接入 GPU 的机器学习算法库来实现随机森林。虽然可能很多人都没有听说过，但是这个手段确实存在的。比如说 ChargeBoost 库就可以实现随机森林。之后我们在讲 ChargeBoost 的时候呢，到时候会给大家来提一提。那另外呢，如果我们继续使用 Scikit-learn 来进行训练呢，可以使用增量学习 incremental learning。 那在现在我们的算力十分丰富的这样的一个前提下，其实增量学习是我们比较少用到的一个手段，因为当算力不够的时候我们就加算力这可能是我们从公司的角度来说成本最低的这样的一个方法。但是对于我们个人学习、个人训练、个人打比赛来说，如果你的数据量真的超过了随机森林或者是超过了 Pandas 能够处理的这样的一个量，那增量学习至少是可以帮助你实现在超大数据上面的训练的至少是可以实现的。那增量学习在记忆学习传统理论中是非常常见的有监督、无监督算法都可以使用增量学习。那它的基本思想呢也非常简单，就是增量学习允许算法不断的接入新的数据来拓展当前的模型，既允许巨量数据被分成若干个子集，分别输入模型来进行一个持续增量的训练。那我们来看一下增量学习跟普通学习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区别当我们在进行普通学习的时候，假设一个模型它已经被训练过一次，就是已经被 fit 过一次了之后，我再拿一组新数据去对这个模型再次进行 fit 完毕之后，你会发现模型它完全不记得它曾经学过的那些数据了，它只记得最近一次我给它训练的这样的一个数据。所以如果你对一个已经训练完毕的模型再进行 fit 的话，原始训练过的模型会完全被抹消掉，模型它只会记得你最近给它喂的这一组数据那普通学习的话是这样子的，我们来举一个例子。那我们之前呢一直都是用我们 Kaggle 上面的房价数据集 X 和 Y 在进行建模，对吧？我们的 X 呢是1000多条样本80个特征，我们的 Y 呢是20到30万之间的这样的一个正整数房价。那现在我引入另外一组数据集来跟我们原本的 Kaggle 房价数据集做一个对比还是一个回归类数据集，这是我从 Scikit-learn.data
datasets 模块中导入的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集啊。虽然它听起来也是房价啊，也是美国的房价，但是和我们 Kaggle 上面下载这个数据完全不同的是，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呢是在我们 Scikit-learn 经过了重重脱敏处理之后，已经完全看不出曾经的样子了啊，甚至没有办法从中找出一些就是曾经的这样的一个真实数据存在过的一些痕迹。整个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集看起来就像是一个玩具数据集，它有一定的难度，但是肯定没有办法跟 Kaggle 上面的数据集的难度相比啊。那我导入这个数据集呢，来做一个简单的对比，然后同时呢，我还从我们 Scikit-learn.matrix 里面导入了 mean、squared error 啊，也就是我们的 MSE 作为我们这样的一个评估指标，因为所有回归类的算法默认的这样的一个 score 接口都是 R 方。好，那导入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集之后呢，这个数据对象是可以通过直接点 data 来取出它的特征矩阵，然后点 target 来取出它的标签的，这个跟我们之前使用的鸢尾花一模一样，对吧？我给它的这样的一个特征矩阵和标签分别带上下划线 FC 啊，也就是Fetch California 这样子的一个就是标识来区分我们原始的 X 和 Y。OK， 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这样的一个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集，它的这样的一个特征矩阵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啊？从 Scikit-learn 里面导入的这些非真实的这种数据集呢，它们都没有列明啊，就只有数字，所以当我们打开之后，你会发现你完全看不出这里面到底是原本是什么样的一个特征。但是我们可以对它运行点 shape， 它总共有2万多条数据，8个特征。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普通学习如果再训练的话，模型是怎么样被替代掉的。我还是训练什么呀？还是训练随机森林。我先建一个随机森林，并且呢，我一定要确定增量学习控制的这样的一个参数，它的这个参数值等于 false， 也就是说现在是不支持增量学习的。那控制增量学习参数是 warm start， 对吧？我们之前在讲解参数的时候说过。好，那我现在先建一个不支持增量学习的模型，然后我在这个模型的基础上来训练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集来训练完毕之后得到一个 model 1，然后呢，我直接让 model 1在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上去输出它训练集上的这样的一个 RMSE， 最后的得到的结果呢是 0.3 左右是 0.3 左右。那这样的一个结果呢，可以帮助我们来判断首先它对这样的一个数据集肯定是有效学习了的肯定是有效学习了的，因为这是一个比较小的 RMSE。OK， 然后我们可以使用 estimators 这个属性来查看我们现在随机森林当中所有的数，对吧？运行一下178521 12156 12710，好，这是我们现在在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上数据集上得到的3棵数OK。好，那现在 Model 1是一个已经训练完毕的这样的一个模型。那现在如果我想要在我的 Model 1上继续训练我的 Kaggle 房屋价值数据集，看一下会发生什么怎么进行训练呢？我让 Model 1直接点 fit， 然后输入 X 和 Y。注意由于我们原本输入的我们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只有8个特征，所以当我们在进行再训练的时候，模型会天生的认为你是在训练同一组数据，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我们的 X 要输入的话，它就只能有8个特征就只能有8个特征。你输入多的，它会直接告诉你说你现在输入的这个数据跟你之前给我训练的不太一样你有没有弄错呢？所以在这里我们只能输入8个特征，输入8个特征，再输入我们 Kaggle 房价数据集的 Y。 注意现在我是用完全不同的数据集在进行再训练。好，再训练之后，我的 Model 1运行完毕之后，我再次查看 Model 1当中的 estimators， 会发现什么呀？发现依然是3棵数，对吧？但是这3棵数的随机数种子看起来跟我们之前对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训练的3棵数的随机数种子完全不一样。也就是说，现在经过了我们的 Kaggle 房价数据集训练之后， Model 1里面的数变成了3棵全新的数，原来的数是完全消失了。那如果我现在再让 Model 1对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来进行一个我们这样的一个预测的话，
你会发现它最终返回的 RMSE 是多少啊？是18万，对不对？是18万这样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这样的一个数字。想着我们刚刚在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集上训练和预测的时候，它的 RMSE 只有 0.3， 但是一旦我们在我们已经训练好的模型上重新训练 Kaggle 房价数据集，那这个模型以前学过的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集的一切内容全部都忘记了，它现在只知道 Kaggle 上面的内容。所以当你在用它去预测曾经它学过的数据集的时候，它得到这个 RMSE 是大的离谱的。所以说模型现在已经不具备任何预测我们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的这样的一个能力了。很明显 Model 1在进行重训练之后，原始的数是完全消失了，基于 Kaggle 数据集覆盖的训练的数覆盖了原始的数，所以现在的这个 Model 1不再有对原来见过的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有任何的记忆。 OK， 那这个规则啊，就是重新训练之后会覆盖原始数的这样的一个规则，其实是 Scikit-learn 当中默认的，而这个规则也是交叉验证可以进行的基础。大家想想，我们在进行交叉验证的时候，是让我们的模型不断的在训练集上训练验证训练验证训练验证。如果模型会记得以前曾经训练过的东西，那交叉验证岂不是会有很多的数据泄露，对吧？正是因为模型在进行再训练refit 的时候不会记得原本被训练过的内容，它一定会完全替换掉你和我们的新数据，所以我们才可以进行我们的交叉验证。但是当我们的数据量非常非常大，大到我甚至没有办法一次性把它导入到我们的 Jupyter 里面来进行训练，或者甚至都没有办法打开我们的 CSV 或者我们的 Excel， 然后又没有数据库的工具来作为支持的时候，那我们就希望说可以使用增量学习。在增量学习当中，原始数据训练的这个数不会被替代掉原始数据训练出的模型不会被替代掉，模型会一直记得之前训练过的数据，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不断的让它去接受新的数据，而以前学过的内容它全部都会记得。我们来看一下详细的情况还是用我们的两个房价数据集作为例子，一个是加利福尼亚的，另外一个是 Kaggle 上面下载的。那这一次我重新建模，这一次我让我的 warm start 等于 true， 相当于是支持增量学习支持增量学习。那在支持增量学习的基础下呢，我们也对我们的模型来进行重新训练。首先呢，我还是在我们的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上进行一个训练得到的模型是 Model 2得到 Model 2之后呢，我也是让 Model 2在加利福尼亚房价数据集上来进行一个预测，得到 RMSE 0.30 0.30。此时的 NEstimators 里面也是返回了3棵数，看到这样的一个我们的数据3384、1545以及7405这几个编号的决策数。OK， 现在在已经训练完毕的模型 Model 2上，我再继续使用我们的 Kaggle 数据集来进行训练。注意，依然的 Kaggle 数据集在放入我们的模型的时候呢，是需要只能导入我们的8个特征，所以我也是和之前一样取了8个特征，然后呢，用我们的 Kaggle 数据集的 X 和 Y 在已经训练好的 Model 2上面再次进行 fit 运行。运行完毕之后，现在我们新运行的这样的一个模型我再让它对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来进行一个预测，最后得到的结果是 0.3309 0.3009。有没有发现，虽然已经对我们全新的 Kaggle 房价数据集进行了训练，但是我们这个 Model 2当中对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的记忆还在，对吧？所以才能够在对我们的加利福尼亚房屋价值数据集进行一个预测的时候，依然能够取得很好的一个分数，甚至和以前一模一样的分数。因为对于这个模型来说增量学习之后的模型来说，重新训练不影响它曾经学到过的东西，所以我们现在还是在拿它已经学过的数据让它去进行预测，所以它当然能够得到好的结果了那这个时候如果我们查看 Model 2当中的这个 estimators， 我们会发现在增量学习当中数还是原来数，对吧？以前在训练我们的 Kaggle 数据集之前，它是3384、1545和7405，训练完 Kaggle 数据集它还是3384、1545和7405，所以在增量学习当中已经训练过的结果会被保留。那对于随机森林这样的不断增加数的这种模型来说，
保留以前的训练结果，就意味着之前数据训练的数会被保留，新数据它会训练出新的数，新旧数互不影响啊，相互独立。那对于像逻辑回归啊、神经网络啊这种啊，通过不断的迭代来求解权重的算法来说，那新数据在进行训练时候，权重迭代那个起点就是之前的数据训练完毕之后的终点啊。所以对于随机森林和对于逻辑回归这样的算法来说，增量学习意味着不同的内容啊，但是很明显我们可以看出增量学习是不影响以前的数据学习的这样的一个结果的。好，那小伙伴们现在可能有一个疑问了啊，就说菜菜你说对于 bagging 模型来说，新数据会训练出新的数，新旧数互不影响，可是从我们训练完 Kaggle 数据集的这个 Model 2来看，这不还是原来的3棵树吗？对吧？新的树在哪里呢？啊，事实上，对于随机森林而言，新的树是需要我们手动来进行添加的。当我们手动添加了新的树，并且再一次使用其他数据对我们已经训练过的模型进行训练的时候，那我们新增加的那些树就会学习新的数据了，而原来的树不会受到影响。好，那我们看一下怎么增加呢？直接 Model 2点N-estimators， 注意啊，这个地方很容易混淆。如果我们对模型进行estimators 下划线这样一个调用，这是它的属性啊，这是它的属性。一般属性后面都会有一个下划线，这是属性。然后这个属性呢，只是反映我们的反映训练完毕的模型的一些特点一些客观存在的性质，我们是没有办法去修改模型的属性的。但是当我们点 N 下划线 estimator 的时候，这是在干嘛呀？这是在调用模型的参数 N-estimators 是我们的参数，对不对？所以我们点 N-estimators 是在调用模型的参数，那可以通过这种方式修改模型的参数，而不需要重新实例化模型。如何修改呢？我让 model 2点 N-estimators 加等2，也就是增加2棵树，用于增量学习。增加完毕之后 model 2里面它的数的这样的一个数量，自然而然的就会由原来的3变成新的5。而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不需要重新实例化模型，也就自然而然的不会洗掉增量学习的前半部分已经训练过的内容。那当我们重新增加了2棵树之后呢，我们现在再在 Kaggle 数据集上面来进行一个训练fit 训练完毕之后，我们再调用属性 estimators， 你会发现多出了2棵树，对不对？出了2棵新的树，前面3棵树还是没有变化的，3384、1545、74505，对吧？3384、1545、7405，而后面新增的2棵树呢，是我们刚刚增加的，而现在我们新学习的这个 Kaggle 房价数据集的知识就被存储在新建的这2棵树当中OK， 那这就是增量学习的一个基本思想，通过在每一次加新数据的时候给我们的模型增加数，就可以实现随机森林的这样的一个新增数的增量学习。好，那这样的一个很简单的操作，在我们实际应用的时候呢，其实会涉及到非常多其他方面的一些具体的应用的一些细节。那在这里呢，我给大家举了一个实际应用的这样的一个例子。那我们现在找的这个实际应用的数据呢，也是从 Kaggle 上面下载的。这个数据是5大人格心理特质回归数据集。这个数据呢有385兆。当然我相信很多小伙伴的电脑都足以打开385兆的 CSV 文件来进行一个查看，你们也可以训练这么大的文件。但是由于我不想给大家提供一个10个 G 的 Excel， 然后让你们去下载去疯狂的弄这样的一个超大数据没有必要。我们现在用一个比较大的数据来作为例子，引导大家去实现在这种大型数据上面的增量学习作为学习就已经足够了。以后你遇到这种足够大到打不开的这样的一个数据，你就知道怎么弄了。但是在教学的时候我就不提供一个特别巨量的数据了，385兆其实已经不算小了。OK， 那
这个数据集呢，也是我从 Kaggle 上面来进行下载的。这数据集本身还是比较有意思的，大家可以去这个页面当中看一看。这个数据集呢，是我们平时会比较少见的心理学方面相关的这样的一个研究。那它实际上是对差不多100万人群来进行了这样的一个心理测试之后的收集到的这样的一个数据集。那这个研究呢，其实是基于一些心理学方面的这样的一个科学传说中的5大人格心理特质，是心理学当中比较常见的人格分类法。我们在海外的时候呢，就是我们去应聘过面试是需要做这样的一个心理特质的分析的。然后有一些公司呢，它会分析你的心理特质是否符合他们的公司文化。如果你的心理测试不过，你其他的这个考试都过了，你也是没有办法拿 offer 的在海外真的是这样。所以我以前在海外求职的时候，真的是做了不少这个金融方面、投行还有四大他们的这种心理学的这种研究。那这一方面的这样的一个研究到底是在研究什么呢？其实很简单，就是让这个受调查者去做我们的这样的一个选择题。每一个选择题长什么样呢？一般一个题目里面会有几句话来描述一些性格方面的一些表现比如说我在这里给大家举了5句话考试前我总是提前准备好一切，尽避免犯错考试前我会花几天时间准备，考试前我一般都临时抱佛脚，我考试前从来不准备，以及我从来不在意考试，甚至都不记得考试的时间。那大家可以看到，这是5种不一样的状态。那你在进行心理学的测试的时候，实际上是会让你去选择好了这5个哪个最像你，哪个最不像你，然后你填写了之后作为你的这样的一个记录。那在心理测试里面，你大概需要答50到100个像这样子的题目选择最像你的，选择最不像你的，最终呢会给予你一个性格分数以及这个分数所对应的性格分类。那我们这一次的这个数据集呢，就是这种类型的调查了100多万人群每个人答了80多个问题，最终得出性格分数和性格分类。那我们这一次所使用的是性格分数因为它是一个回归的这样的一个数据集，整个训练集大约有100万样本，测试集大约有2万样本。更详细的状况和原始数据大家可以去查看 Kaggle 这样的一个连接。我个人认为这个数据非常有意思，不过它确实有点太大了，不太适合拿来做我们这样的一个平时训练这样一个数据集。想想随机森林在一个100万的数据集上要跑多久那这个备课的这个过程将会十分的艰难，大家学习的过程也会很艰难好，那这样的一个大型数据集呢，通常我们在面对的时候是需要采用循环模式分批读取那对于我们的 CSV 或者是数据库当中内容，如果你没有办法一次性读进来的话，那我们就通过循环的方式分批的读进来，并且我们需要将数据分批读进来之后进行分批的预处理，再增量学习到一个模型当中正常来说应该是这样子的。那在我们的例子当中，由于我们今天的重点是增量学习所以所有预处理的部分我已经给大家全部都做完了，因此我们只需要把数据导进来，再让它增量学习就可以了。那实际业务当中呢，我们往往需要写好一整个 pipeline， 用来把数据先导进来之后预处理完了之后再进行增量学习那我们是在循环的过程中不断的调用和修改我们的整个预处理的这样的一个 pipeline所以增量学习在实际的工业应用场景当中还是比较复杂的。那在这里呢，我给大家简化了预处理我们不做，我们只做导入和增量学习。好，那我们先看一下增量学习有哪些具体步骤呢？首先你必须要定义你现在要导入的这个数据集它所在的这样的一个地址，因为我们是要在循环当中不停的导入所以这个地址会被用很多遍。如果每次都用这么长的一串目录的话，你的这样的一个就是整个代码的清洁度会不够，所以说我们一开始会先定义好训练和测试数据的这样的一个地址，分别叫 train path 和 test path。好，那定义完训练和数据测试的这样的一个地址之后，我们就得来想，现在是要循环导入数据，那我循环的范围怎么确定呢？对吧？无论我们是 for i in 任何的东西，我们肯定都要知道我们具体想要循环的方式。比如说 for i in range n 的话，那我肯定知道这个 n 要填几
我要循环几次呀？我每一次要导入多少数据，我的森林才能够跑得起来呀？我总共要循环多少次，我才能够保证我全部的数据都被我导入进来了呢？那这个时候，我们就首先需要确认我们现在要使用的这个巨量数据当中总共有多少样本量。比如说我有100万的话，那我可能就会给它规定成，那我循环20次吧，一次导入5万，或者我循环10次，然后一次导入10万，对吧？那如果我是1000万数据呢？如果我是1000万数据的话，我可能就会考虑循环50次，然后一次导入我们的这样的一个20万数据，对吧？所以整体的数据量跟我们实际要执行的循环有很大的关系啊。但是呢，尴尬的是，一般当数据都已经大到没有办法使用 Excel 打开的时候，我们其实很难去完整的确认这样的一个数据量。那假设对于 Pandas 来说，它也会告诉你超出内存或者怎么样，没有办法导进来，那我们应该如何去确认这个未知的 CSV 里面整体的样本量呢？ OK， 那在这里我提供了4个确认我们未知 CSV 当中数据量的这样的一个方法。首先，如果你是比赛数据集一般都可以在竞赛的页面找到相应的说明。我这个100万就是从竞赛页面找过来的它告诉我有100万数据左右，所以我判断应该是100万那另外，如果你是数据库的数据集，那你就在数据库中来进行一个统计，因为很多 Excel 无法处理的东西在我们的数据库里都可以处理，有的时候甚至 Jupyter 没有办法导入进来的这样的一个数据，在数据库中都可以处理，因为数据库天生就是用来处理巨量数据的。如果你不会数据库，找同事帮忙让他帮你看看这数据究竟什么样的情况。如果前2条都走不通的话，你又没有办法找到相应的说明，你又没有办法在数据库里面去进行查看，那我们可以来导入整个 CS 文件的最后几行导入整个 CSV 文件的最后几行，然后看什么呀？看索引嘛，看最后几行的索引，可以快速的帮你确认现在整个数据集里面到底有多少的这样的一个数据量。当然，能够使用这一条的前提是你这个文件里面本身是存在索引的，并且索引是按照我们样本量的这样一个0到某个数来进行排列的，那就 OK。如果它没有这样类似的索引的话，那我们也没有办法通过查看索引的方式来进行一个调用。好，那假设有索引，我们应该怎么去调出 Excel 文件的最后几行呢？答案是找出我们的 DAC 库来帮助我们来调用DAC 库大家可能不是特别的熟悉，但是它实际上是在我们 Python 编程当中比较常见的这样的一个规则。那 DAC 库呢是不需要安装的它是我们 Anaconda 在安装的时候 Python 就自带的，它是在 Collection 这样一个大的模块下面可以来导入的。那 DAC 这样的一个单词，实际上我们如果想要直译它的话，它其实指的是双向的队列双向的队列。那所谓的双向其实指的就是头和尾。那其实对于我们来说很难去理解 DAC 的这样的一个实际的队列是什么样子，但是它指头尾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呢，可以帮助我们很好的来理解它的功能。因为 DAC 就是专门用来导入我们数据的前几行和后几行的这样的一个模块然后呢，我们再调用 IO 我们的库里面的 Stream IO 专门处理我们的文字的 IO 来帮助我们。 OK， 那具体怎么说呢？在这里，由于我们的 Pandas 是打不开这样的一个文件的因为它太巨大了，所以呢，我们要使用 with open 来进行打开。那 with open 里面首先写的是我们的什么呀？我们的整个文件的地址。写上这样的一个地址之后，后面写的是打开的模式 R 就表示打开只读文件打开只读文件。我现在把这数据导入进来，我只是想看一下，我并不是想对它进行任何的操作，所以这里是 R。然后呢，我给它命名叫 data。然后呢，我让我们整个的DAC 库来出码。DAC 怎么样呢？里面第一个参数输入你要打开的这样的一个数据，然后呢，你告诉我你最后要几行我输入5，我要最后的5行，然后我把这样的一个打开的内容取名叫 Q。那这个 Q 呢，其实也就是我们在使用 DAC 库的时候的惯例了。一般 DAC 提取出来的内容，我们一般都直接用一个 Q 来进行表示，就表示是它提取出来的队列。好，运行完毕之后呢，我们可以来运行一下，看一下我们的 Q 长什么样子。好，大家可以看到它得到了DAC 对象里面呢是一整个列表，然后列表里面这是一串数，
这是一串数，这是一串数啊，很多串数字，对不对？好，而且这些数字当中呢，它们实际上是字符串，字符串和字符串之间是逗号来间隔，每一个字符串后面呢，有一个转行的符号。好，那面对这样的数据，它其实就是我们已经提取出来的整个 Excel 里面最后5行数据了。那我现在要怎么把它变到 Pandas 里面呢？pd 点 read CSV 上线，怎么 read CSV 呢？在这个地方我们就不再填写我们的目录地址，就不再填写文件所在地址了，而是直接用我们专门处理文件专门处理文字的这样的一个 IO 来对我们的 Q 进行一个空格 join。好，那我们先把这一部分拿出来看一下，我们的 join 是联合，对吧？是结合。那如果我们对我们的 Q 来进行一个联合的话，会发现原本的一个列表里面的数个字符串被合并成了一个字符串。现在我们只需要把这一个字符串套在 string IO 里面，放到 pd 点 CSV 里面来进行阅读。读完之后，它就会给我们返回整个 Excel 最后5行的内容最后5行的内容。好，那返回之后，我们来看我们的第一列，一看995029、995030、995031。这就是妥妥的索引这是妥妥的索引。所以当我们看到995033的时候，基本上就可以判断数据集当中有99万条数据具体的来说应该是995032条数据有这样的一条数据。OK， 那这是我们在没有办法去读取 CSV 的时候，可以直接用我们的 DAC 库导入 CSV 文件的最后几行来查看索引。那假设没有索引的话，就只能出我们最后的招了。什么招呢？靠 Pandas 来尝试以找出大致的范围。怎么个尝试法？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下pd 点 read CSV 可以说是任何一个学习 Python 学习 Pandas 的人都非常非常熟悉的这样的一个工具。但是大部分的小伙伴只知道能够在这里填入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目录，然后呢填写最多知道的参数就是 header， 比如说要不要我们的这个首行比如说我们的 columns 要是什么呀，以及大家还比较熟悉的 index call 也就是哪一列作为我们的索引那除了这几个参数之外，实际上 pd 点 read CSV 还有大量的参数，看这参数列表有这么长，但是实际上大部分的老师都不会跟大家去讲到里面的这些参数。大部分的参数呢，我们也确实在没有一些特殊需求的时候不会用到，但是在增量学习里面我们要用到2个特别的参数，一个呢叫做 skip rows， 另外一个叫做 nrows skip rows 我相信有些小伙伴可能听过。当我们在导入数据的时候， skip rows 等于一个正整数的话，表示本次导入请帮我跳过前面 skip rows 行比如说这里如果输入的是10的话，就表示本次导入数据请帮我跳过前10行。 OK， 那除了我们的 skip rows 之外，另一个 nrows 表示本次导入请只导入 nrows 行。比如说在这个地方如果我写的是1，表示请帮我只导入1行整个 CSV 文件请帮我只导入1行。如果我写的是1000，意思就是本次导入请帮我导入1000行那这1000行从哪开始呢？基于你的 skip row 里面是怎么写的？这要是0的话就是前1000行，这里要是1的话就是1到1001行，这里要是1000的话，那我导入的就是第1000到第2000行。 OK， 有没有发现这2个参数结合在一起，就可以很顺畅的将我们的大型 CSV 分成一个一个的子集，对吧而当我们的 skip rows 超出数据量时，就会报空值错误。比如说我现在整个数据集里面就只有100万数据，然后你让我导入比如说200万数据200万数据2乘以10的6次方200万数据，那我会直接告诉你我导不进来是空值，因为你要求我跳过的这个行数已经超过了整体的数据量。而我们正好就可以借这个会报错的属性来探查我们的 CSV 里面到底有多少实际的这样的一个样本具体怎么做呢？循环呗。怎么循环呢？
我在0到1000万之间来进行一个循环。循环呢请帮我每10万就取一个数字，而我取出来的这个数字呢，请帮我放到 skip rows 里面，相当于是我不断的来读数据。我先试试我跳过10万行你会不会报错，我跳过20万行你会不会报错，跳过30万行你会不会报错，一直到你报错的时候，我就知道这是你达到你的数据量了。如果一个 Excel 都已经大到你没有办法打开了，那它数据量肯定是很大的，所以不要担心你可以直接从100万开始一直搜索到过亿，或者是你可以从几十万开始一直搜索到过百万都没有问题。那由于现在我们是有一些先验的知识就是我知道这个数据量大概就是100万左右，所以呢我是从0开始进行一个尝试，然后一直到1000万左右停下，然后每10万进行一次导入。然后呢导入的时候我让他请帮我打印我现在跳过的那个行的行数，而由于我根本就不是真正的想导入数据，我只是想运行一下看看这个会不会报错，对不对？所以每次我只需要导入几行1行就行了导入1行数据就可以了，这样可以帮助我们加快导入的速度。好，我来进行一个运行。接下来它就可以开始导了之后它就可以开始报10万数据没问题，20万、30万、40万、50万、60万、70万都没有报错，一直都没有报错。90万也没有报错。好，90万的下一个是多少100万，对不对？而100万报错了，90万没有报错，说明90万还没有超出数据量。100万的时候报错了，说什么呀？没有足够的这样的一个列让我来进行导入了，然后我会返回空值错误 empty data error 就说数据为空，我没有办法来进行导入。可以看到90万顺利导入，100万报错，说明数据量到90在100万之间数据量在90到100万之间。那如果我们想的话，我们可以用类似的循环方式来继续精确数据量的具体范围，但是对于我们的增量学习来说通常我们知道一个几万左右的这样的一个区域就可以了5万左右的区域就可以了，因为我们的个人电脑对于5万的数据还是能够处理得了的。如果你的电脑你对它的这个性能实在是没有信心，那你缩减到一个2万左右的区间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的。那我现在就保留这样的一个10万区间了。好，那我现在知道了数据在90万到100万之间，现在我要通过循环来进行我的这样的一个数据导入，然后进行增量学习了。那我现在循环是怎么样的一个范围呢？我希望是从0开始进行循环，最多到多少最多到100万，因为我知道我的数据量是没有超过100万的。然后呢每次导入数据我导入5万个每次导入数据我导入5万个。好，那这样的一个循环范围，当我们把它解开之后，大家可以看到它是5万、10万、15、20巴拉巴拉巴拉一直到90万、95万，对吧？那总共会循环应该是20次左右会循环20次左右。好，那现在有了这个循环范围呢，我就可以直接给它命名叫Loop range 循环范围。接下来在使用增量学习的时候，我就直接 for I in loop range 了那定义这样的一个循环范围是在我们已经知道数据量的基础上，不然的话你这个循环范围是没有办法确定的。好，现在循环的范围已经确定了，每次导入5万个数据。接下来就是要建立增量学习需要使用的模型，还要定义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测试集。因为测试集上面的这个数据量很少，所以测试集并不需要进行增量训练，直接导进来就完了直接导进来就完了。而我们的模型呢，必须在增量学习之前先定义好。由于增量学习在随机森林上是会增加随机森林的数量的，所以当我们开始进行增量学习的时候，一般起始的 N estimator 是不能设置的太大不能设置太大，因为你每一轮循环你都要加这个数的数量的。如果你设置的太大，数的数量很容易就过拟合了就迭代完之后很容易就过拟合了。所以在这里呢，我让 N estimators 等于10，然后其他的呢，我就只设置了 random state 等于142，warm start 等于 true， 确保允许增量学习，然后 verbose 等于 true， 因为增量学习的过程一般都还是比较漫长的。如果我们想要的话，我们可以选择展示学习过程，还有惯例的 njobs 等于-1。那对大家来说建议你们不要调用全部的资源，输一个4或者是8都可以。好，
建立增量学习使用的模型运行，然后把我们的数据集中的测试集给导进来。测试集的话，直接 pd.read CSV 啊，老们熟悉了，对吧？直接把目录输进去，然后告诉他说，我们的 header 也就是列名等于我们的第一行，然后我们的索引呢等于我们的第一列运行，然后变成 xtest 和 ytest 啊。好，那导入进来给大家看一下 xtest 是像这样子的。好，那前面的这些所谓的 ext1 ext2 ext3 其实就是我刚刚跟大家说的心理测试里面的一个个的那个问题啊，一个个的问题，而下面这些数字34332应该就是指我们这个受调查者选择了，比如说我们的第3句话是跟我最相似的，或者是我们的第3句话是跟我最不相似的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数据。那更深入的呢，如果我们以后再用这个数据集，我再跟大家讲，但现在大概的理解一下是这么回事儿。后面的这些呢也就是一些比如说你在进行这样的一个网络测试的时候，你这个屏幕的宽度、屏幕的高度然后你的网速等等的这些内容，然后以及你的国家编号你的这个个人电脑的编号等等的这些内容，最后得到的呢是我们的这样的一个 Y， 而这个 Y 里面呢就是我们对于我们我们来看 ytest。这个 Y 里面呢就是我们最后需要给大家输出的这样的一个性格分数注意这分数并不是代表了性格的优劣只是性格的不同类型而已所以并不是说有的人性格分是负数并不是这么回事它只是代表不同类型，但对我们来说这就是一个回归类数据集，没什么好说的，我们就直接拿它来进行预测就好了。好，我们的测试集已经准备好，我们增量学习的模型和循环用的范围都已经准备好，接下来就开始进行循环了。好，那在循环之前还有一个我们没有办法避免要去讨论的问题那我们刚刚也已经看到了，当 skip rows 这样的一个参数里面所输入的数据超过了整体可以读取的数据量的时候，它会报错。但是不要忘了，我们 skip rows 其实只是我们读取的数据的起点，对不对？我们之前有说过，如果 skip rows 是1000 n rows 是1000的话，那我们读的实际上是1001号数据到2000号数据。那假设 skip rows 加上 n rows 超出了整体数据量的时候，会发生什么样的一个现象呢？比如说我的 skip rows 等于95万，对吧？这是我们循环的最后一个值95万，而我现在想要让我的 n rows 等于5万，每次都提取5万嘛，对吧？所以我想要让它等于5万，但是这样子的话，在最后一次提取的时候，它就会开始提取从95万01开始的这样的一个数据，一直到按道理说应该提到多少100万，对吧？按道理说应该提到100万，但是我们现在已经明确的知道我们数据量是不足100万的，所以这样题是不是会报错呢？好，那我们来运行一下我们让 skip rows 等于95万，然后让 n rows 等于5万，运行导出来的这样的一个结果我们叫做 train subset， 也就是训练集的子集我们来看一下子集，它最后导出来 train subset 点 shape 是什么呢？没有报错，然后它导出了45000多条数据也就是说，虽然我们让它导出5万行，但是在不足5万行的时候它也没有报错，同时呢它还把剩下的不足5万行的45000条数据全部都读取进来了也就是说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操作是安全的。当 skip rows 加上 n rows 超出数据量的时候，这个读取的这样的一个行为是安全的，会读取出剩下全部的数据而不会报错同时呢如果我们来查看我们的 train subset 最后的5条数据，也会发现就是读到了我们刚刚使用我们的 deck 和我们的 string io 来给大家展现的5条，对吧？所以说没有问题。好，确认这个没有问题之后呢，我们开始进行循环。在循环的时候由于是读数据所以我们必须要对我们的是否是首次读数据来进行一个区分。因为首次读数据的时候，我们要保留第一行，那是我们的列名，对吧？但是如果不是首次读数据的话，那我们就不需要列名了，因为每次读的都是我们的样本。因此我要首先来进行一个 if 判断就是现在我在这个 loop range 里面来进行循环的时候你现在第一个值是等于0
0吗？如果是等于0的话，就表示你是首次读取，对吧？那我的 header 参数应该等于 infer， 也就是说采用我的第一行作为我的列名。如果你不是第一次读取的话，那 header 等于 none， 表示不借用任何的行作为我的列名啊。同时在增量学习当中，第一次在读取数据，第一次在进行训练的时候，我们是不需要增加数的吧，对吧？因为我原本随机森林里面就有10棵树了，而那10棵树现在还是空的呢，所以在第一次进行训练的时候，我不需要去建立我们这样的一个新的数，所以在第一次读取的时候我们不需要 new tree， 但是在后续每次进行增量学习的时候，进行训练的时候，我都需要给我的这样的一个回归器来加上10棵新的数，用于进行增量训练用于训练新的这样的一个训练数据集，所以也是分首次读取和非首次读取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好，分完了之后，设置好我们的参数之后呢，首先读数据 string subset 等于 pd 等于 read csv 然后里面这些内容我们的这个训练集的目录，我们的 header 都没有问题 ，index colon 我们的索引列等于0，以及 skip rows 就等于我们循环的这个列表中提取出来的这样的一个值，然后 n rows 等于5万n rows 等于5万。好，提取进来之后呢，训练集的这样的一个特征矩阵等于最后一列以外的其他列 ，y 呢就等于最后一列，然后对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已经建立好的这样的一个回归器来加上我们的 new tree 新的数如果是初次训练，这个值是0；如果不是初次训练，这个值是10。OK， 训练完毕之后点就增加完毕之后，直接对它点 fit。现在我们在循环当中，每一次训练的都是我们重新导进来的那个小批量的那样的一个数据。训练完毕之后呢，就给我打印。完成了并且呢给我们的 line 加上一个5万，加上一个5万那在这个地方我并没有对 line 本身进行修改而是让它打印一个 line 加上5万的这样的一个数值，这表示当前我已经训练到了这么多数据，因为每一次我们的 line 是起点，而5万是我们的整体的数据量的大小，对不对？所以当进行训练完毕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完成了 line 加上5万这么多数据了。好，然后什么时候我要打断循环呢？当我的训练集的整体样本量小于5万的时候就打断循环。什么时候才会小于5万就是最后一次训练就是最后一次训练的时候。那这一个打断循环其实只是一个保险了，因为我们在上面在进行我们的整体的循环范围确认的时候，我们已经确认了最后它只会最后我们最大的 skip rows 的值只会到95万，对不对？所以它一定是到95万就会停的，并且同时呢也是到了95万的时候，我们训练集的数据量会小于5万。但是以防万一我还是写了一个 break， 假设中途出现了什么问题的话就打断我们这样的一个循环。同时这也有利于来帮助我们验证我们的这个导入数据有没有导错有的时候大家在面对大型数据的时候，多写一个0少写一个0很正常之前很多小伙伴报错，就说为什么我跑出来跟你的不一样，我一看他 n rows 写的是50万你要是写50万的话，那你不就是一下就报错了吗？有的小伙伴写的是5000，所以就一开始就导致他的这个训练集导入进来就不足那写上这个呢，也能一定程度上的避免我们写错我们这样的一个 n rows 的这样的一个值。好，那这一段循环还是需要比较长的一段时间的，那我就不再给大家进行运行，但是大家可以看到我运行的这样的一个结果。可以看到每一次呢都是重新训练10棵树，所以随机森林呢它会不断的告诉我说我完成了10棵树，我完成了10棵树并且呢这是在我们的这样的一个12线程情况下进行跑的，我没有用全部的16个线程。每一次建立10棵树呢需要大概 4.4 秒左右的时间，一次5万个数据集。建完之后呢会给我打印，我现在完成了5万，完成了10万，完成了15万，巴拉巴拉巴拉一直打印下来，到最后全部都完成之后，他会告诉我说我完成了全部的100万数据完成全部的100万数据。好，那当整个循环跑完的时候，你现在的这个 rag 就是已经训练完毕的这样的一个模型了就是已经训练完毕的模型。那我现在不去运行，因为我的 rag 是重启的，而我没有运行循环的这一段。当大家运行完循环这一段之后，你的 rag 就是你的模型，千万别把它覆盖了千万别把它覆盖了。
好，此时的模型就可以像我们 scikit-learn 当中一样，直接点 score， 然后把我们测试集的这样的特征矩阵和标签放进去，来得到我们的 R 方啊。那现在我们得到的 R 方呢是99%啊，是99%。那这可能是因为我们测试集上的数据量实在是太少了啊，测试集只有2万数据，而我们训练集呢是有100万数据的，所以得到了一个非常非常高的 R 方啊，也是情理之中。如果大家想的话，你们可以去下载原始数据，然后让你们整体的这样的一个就是测试集变得更大。那大家现在用的这个数据测试集和训练集是我下载原始数据之后给大家手动来分的啊，手动来分的。那如果你们希望测试集可以变得更大的话，那你们可以自己手动分一下。好，那这就是我们增量学习完毕的模型啊。那假设我们这个 Excel 就是不能够直接用 Pandas 进行读取，就是不能够使用 Windows 或者是 Mac 直接来打开的。那就算我们不知道数据的全貌是什么样，只要使用这样的方法，还是可以完成对整个100万数据、几百万数据的一个训练啊。但是这中间有个坑啊。我们在整个训练过程当中是没有调参的，如果需要调参的话，我们就需要将增量学习循环打包成一个评估器或者是函数，这样子才能够放到我们调参过程当中来不断的调用。而上面展现的这么多的循环，只不过是我们调参过程当中的一次建模而已。因为你一次建模就需要进行增量学习的话，你要拿它来调参啊，这个数据量、这个计算量确实是会比较大的啊，确实是会比较大的。那不过呢，我们现在至少有了在 CPU 上成功训练极大数据的方法，对吧？好歹是能够训练了。那在后续的课程当中呢，我会来给大家讲解如何把我们的 ChargeBox 里面的随机森林接入 GPU 来进行训练。那以后的所有的集成算法，只要是能够接入 GPU 来训练的，我都会告诉你们如何接入 GPU 来进行训练，如何介入一个更大的这样的一个算力、更强大的这样的一个计算机来帮助我们进行训练。那增量学习呢，是在我们实在没有算力可用，又没有办法用 GPU 的时候的这样的一个可以算是一个备选的这样的一个项吧啊。但是现在大家已经有了一定的处理巨量数据的这样的一个能力了，之后在我们的课程当中会有更多的集成算法处理巨量数据的内容，我们可以进一步的提升我们可以训练的数据量，以及进一步减少我们所需要的这样的一个训练的时间。OK， 那这一部分呢就已经给大家讲解完毕。下一部分呢，我们来进入随机森林bagging 这整个算法的最后一部分，就是 bagging 方法的6大面试热点问题。好，那我们下一节来看。